烧比户。有名的烧饼铺，对啊，长烧的啊。这是南机场公寓小吃，然后另外一家比较有名的在这里排队美食沙威玛，有一堆人。他在受训前，就是跟他去受训前，他就。后面就是这家机场，现在是早上六点，人还不多。还有一家糯米肠咸猪鸡，好吃咸猪鸡也是有名的哦。现在这边陆客也越来越多了，这家好吃炸鸡老牌的，这是有名的。好，南机场。